明明，妈，你们俩就别送了，我这呀就出差几天。出门在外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知道没有？记得按时吃饭啊。你就放心吧，我这么大了会照顾好自己的。主要我这一走呀，就你们俩在家了，咱妈的身体啊还老是不好，别让咱妈在家干重活。我走这段时间，辛苦你了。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你还不相信我吗？咱妈，我肯定能照顾好好的。你在外面主要照顾好自己，家里面有我，你放心。哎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妈，你在家有什么事呀？就叫命命。这样，咱妈她不会客气的，是吧，妈？那我就先走了。你慢点啊。妈，你怎么咳嗽了？这是不是感冒了呀？要不我晚2天再出差。大山，你看这有风，妈呀，肯定进了风了。没事，家里面啥药都有。妈，你快跟大山说，你没事啊？快给说呀！快说呀，跟大山，你没事。没事，妈没事。看妈，赶紧走吧。千万别忘了带妈上医院看看。知道啦，知道啦。我走了，妈。你死老婆子，你咳嗽什么呀？咳嗽！你想暗示什么？你想表达什么？进屋！看我回去不好好收拾你，快点啊！你个死老婆子！我告诉你，你儿子在家这么多天，我已经受够你了。享受完了吧？福也该享完了吧？这下该轮到我出气了吧？我告诉你，死老婆子，今天呀，我就是好好的让你松筋骨。死老婆子，这么多天，你说说你病殃殃的，花了我们家多少钱呀你说呀，我非得救死你！你说说人家老婆都1个月那么大年纪了，都能挣钱，你呢？除了花我们家的钱，别的事儿一律没有。你个累赘！如果不是你，我们家会过得非常好。我们2个的小日子会在大城市里面发展，买房子。我都恨得你牙痒痒，手指头给你。还有这个，以后家里面的活儿给我干完，洗衣服、拖地，还有那些饭，给我一天做8个菜，知道没有？我治不老实你，我就不叫命命。我知道了，儿媳妇。你别打了，我这就去看看。嘿，还躺着干什么？给我起来干活去！你累死了，吹空调去。这出差啊，终于把任务啊都给完成了。这老板啊，为了奖励我，说呀，要给我放假几天呢，这样呀，我在家也能好好休息休息，也能照顾我妈。放好，放这里。我告诉你，等一下大山回来，你可千万有点眼力劲儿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知道没有？如果说漏嘴了，我打死你！啊！大山回来了呀！命命，快！哎呀，这一路上辛苦了吧？不辛苦，这次出差顺利吗？挺顺利的，这把任务呀完成了。这老板啊，为了奖励我，给我放假几天呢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看，这都是给咱妈准备的。这个李子啊，虽然是李子，但是特别甜，咱妈能吃动。妈，来。命命，你可真孝顺，我娶了一个好媳妇儿。妈，这娶了命命是咱们上辈子修来的福。妈，拿着呀，快吃吧。你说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这你妈也是我妈呀，婆婆也是妈。这以后啊，家里面的事只要你出差在外地，你都可以放心。家里面我爸妈照顾得非常好，你就放心好了。这锅里面还炖着鸡汤呢，我去给你盛一碗，你看怎么样？啊，先不用了。
喂，王总，哎，我这刚到家。什么？又要出差呀？可是我这才刚到家呀。哎，行，王总，您别生气，我这就回公司。哎，大山，这听你又要出差？你看，这本来啊，我说放假几天在家好好照顾你们两个呢，没想到又要出差了。这王总交代的事，这毕竟在别人手下打工，这也身不由己。哎呀，出差好，出差呀，证明老板器重你，看重你。放心，你放心走，家里面有我呢，一切包在我身上。哎，行，妈，命令，我就先走了。妈，你怎么又咳嗽了？这我走了都1个星期了，你这咳嗽还没好呀？大山，这妈没什么事儿，这早就给他看过了，可能这个李子吃到凉的了，呛到红肉了。妈，你看看你这是怎么了？你一声都不再咳嗽的，怎么又咳嗽起来了？妈没事。没事。行，走吧走吧。要是妈再不舒服，再到医院去看看啊。好，慢点。我走了，妈。儿子啊。呀！你个死老婆子，你真心的是不是？真心的是不是？我让你给我找事，你找事！这不对呀，这我每次出差，是我妈都是咳嗽，而且我看我妈有什么话想对我说，这该不会有什么事儿吧？不行，我得回家去看看。打死你！死老婆子，你活着，活着偷你家的钱，活着打死你！你去死吧，你个累赘！死老婆子，活着什么用？住手！妈，这你怎么躺地上了？这摔疼了吧？哎呀，妈，别说。你没事吧？大山，你为什么打我呀？为什么打你？你所做的，我刚刚在门口我都看到了。哼，告诉你，我就是打死你啊，我都不解气。大山，你听我解释呀，我没有，不是你看到的那样子。行了，到现在了还给我狡辩呢，我这可前脚刚走啊，你是怎么答应我的？会把妈对待亲妈一样对待，你就是这样回报的。命命，你也不想想，自从你嫁过来，让你受过一点委屈吗？这家里家外都是咱妈一个人干，你呢就知道打牌，出去逛个街，家里什么事你都不问。我当初真是瞎了眼，娶了你这样狠毒的女人，我再也不想看到你。咱们离婚，给我滚蛋！大山，你千万不要再赶我走啊！咱们还有孩子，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啊！我下次再也不会了。你也知道有孩子，你看你配当一个母亲吗？我告诉你，现在知道错晚了，赶紧给我滚！滚！大山，妈，对不起，都怪儿子没有早点看清他的为人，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妈，你放心，以后呀，我再也不离开你，擦亮眼睛，找一个疼你、孝顺你的好儿媳。这伤着没有了吗？走，我带你呀，再上医院去看看。妈。